哎，老板娘，这个咋玩10块钱一次，20块钱3次。如果说通关成功的话呢，有20多元奖励，或者是这个兄弟随便选一个。这个只要不碰它，就算通关成功。哦，挑战失败，请回到起点。那我玩一局吧。那你先付钱吧。等一下，直接从奖励里面凑。你怎么知道你这一定会通关成功呢？还是先付钱吧？还是？来。啊。吓我一跳，老板娘。这个是有时间限制的，你要超过时间段，车站不成功。哦，我知道，老板娘。哦，那后面能过去吧？嗯。我随便选一个嘛。恭喜你挑战成功。那你给我拿200块钱现金吧。刚开张，你退本了。